早安，我们今天要吃早餐啦 ，making video 。今天点的是 omelette， 然后呢，昨天的 omelette 是火腿跟 cheese， 我觉得很普通，所以但是今天是番茄、培根还有葱，然后一样的 hash brown， 然后今天的吐司我选这个是 rice toast， 咖啡当然咯。现在呢，我们已经到 Winnipeg 了，是那个明尼托巴，加拿大一个省的主要城市。等一下我们要出去玩咯，待会见。午餐时间，我只有40秒钟，所以要很快。汤来了，今天是芦笋奶油汤，我喝一口看看。You know why, dear? Because they fill them too full, and then you can't. I think it's wet. I'll put it. I don't know. 很特别，芦笋味，然后还有芦笋，还有香香的芦笋味，然后还有奶油很浓郁。好，等一下煮菜，拜拜。好了，午餐来了。我今天吃的是烤牛肉配约克夏布丁。约克夏布丁就是旁边这个面包，它是面粉跟蛋做的一个容器，然后旁边这是高丽菜沙拉，还有一块哈密瓜。She's gonna lay off. She's gonna lay off. 那里面呢也有这个牛肉，然后洋葱，还有 cheese。Want some? Yes, please. 很好吃。然后再配一口面包，一只手有点难动。No. How are you tackling yours? 面包它里面是空心的，然后呢有点甜甜的。就是里面啊是空心的，然后蛮特别的面包，然后配上里面的牛肉、洋葱，还有这个肉汁，很好吃。有机会有这道菜，你们要点看看。待会见喽，拜拜。晚餐时间又到了，今天喝汤，洋葱汤。然后呢，通常呢，餐厅都会卖 French onion soup。French with cheese, no French, no cheese. So this is only onion soup. They usually give you cheese. Yeah, so French onion soup and put cheese. Oh yeah, they put cheese. 这个只有洋葱，我喝一口看看。好喝，没有很咸。我上次喝的那个，哦，好咸哦。这个刚刚好，洋葱的甜味，然后它咖啡色是因为洋葱已经被煮到焦糖色了。等主餐来再继续拍。主餐来咯，我的主餐呢是鸭胸肉，然后还有配米饭，然后还有这个是节瓜 zucchini。我们偷看一下别人的，是猪排，鱼排。好，我来帮你们吃一下鸭肉是什么味道。我先切一下。这个鸭胸呢，你看清楚吗？有皮，然后中间脂肪还有肉，然后我吃一口。那个肉有点韧，但是还可以，还蛮香的。然后它的皮啊，如果再煎久一点，让它脆脆的会更好吃。好，吃吃看那寿司什么味道？它的寿司有梅子的味道，不对，苹果的味道，很像苹果派的馅料放在鸭子上面。我来吃那个调味米饭。Must be a mine. 这个米饭呢，吃起来像台湾油饭，很特别。我要继续享用咯，明天早餐见。